大家好，我是香肠队长。独居的女人千万不要买底下悬空的床，因为下边很有可能藏着一个男人。他总是趁女人睡着后爬出来，用他的东西在浴室洗澡，抱着女人睡觉，然后在天亮前悄悄离开。女人起初没有发觉，只是醒来后会觉得全身酸痛、头晕乏力。后来她发现家里的牛奶少了一半，明明盖上的马桶盖也被掀开。出门时又发现门上的指纹锁被打开。女人换了密码，可下班回来时发现门锁盖又被打开。女人心里有些发毛，她刚躺下准备睡觉，却听到有人在按密码。她害怕地走下床，突然，女人吓坏了。她透过猫眼发现并没有人，然后打开门，走廊里也空无一人。女人报了警，可警察却说有可能是别人喝醉酒敲错了门，然后就走了。女人只好无助地躺下。可她睡熟后，一个男人竟然从床下爬了出来。他用迷药迷晕了女人，然后在卫生间刷牙洗澡，就像在自己家一样。他抚摸着女人的额头，就像看着自己的爱人，然后搂着女人睡着了。第二天醒来，女人头更痛了，怪事接踵而至。他是一个银行柜员，今天来了一个奇怪的顾客，一直盯着女人诡异的微笑。他说自己和女人是邻居，还想邀请她喝咖啡。女人婉拒了他，结果男人突然暴怒，大吼着说女人看不起他。所有人都看向了这边。正当女人手足无措时，经理过来帮她解围，叫人赶走了男人。他临走还恶狠狠地威胁女人。晚上女人下班等公交，这个男人又跟踪了过来，他死死地拽住女人要带她走。幸好这时经理开车经过，他威胁要报警吓走了男人。为了安全起见，他开车送女人回家。女人回到家，可家里没电了。突然有人敲门，女人害怕地看向猫眼，发现是经理。原来自己的钱包落在了车上，经理好心地进来帮他修好了电闸，然后进到卫生间想洗个手。可女人突然意识到不对，她问经理怎么知道自己住哪个房间。经理没有回答，女人吓得跑了出去，并且叫来了警察。可警察打开门却发现经理被人勒死了。女人被叫到警局，警察一度怀疑是女人伙同别人杀掉了经理，然后贼喊捉贼，因为经理是被别人麻醉然后勒死的，而且女人的房间里还有男人的内裤。这个独居女人的床底竟然藏着一个男人，还把女人的经理活活勒死。可警察却怀疑是女人伙同别人杀掉了经理。女人崩溃了。几天后，由于证据不足，她被放了出来。女人再也不敢住这个房子了，她想要搬家，可在收拾东西的时候，她发现了一张房卡。这个房卡和自己的一样，应该是这栋楼里的。于是她拿着房卡一家一家的试，终于在她家楼上的一间房间门被打开。她战战兢兢地走进去，房间布满灰尘，很久没人居住的样子。她看到照片和文件，得知房间的主人名叫江晨慧。女人找到闺蜜一起调查她，可打过去电话没有人接。不过她发现江晨慧在每周六下午1点都会在便利店消费3200元，今天就是周六。他们赶紧来到便利店寻找可疑之人，看到一个女人正好花3200买了桶泡面，两个人一路跟踪神秘女人，却在岔路口跟丢了，他们只能分开行动。女人找到一间房子，她悄悄走进去，竟然发现房门的密码锁和自己的一模一样。她试探性地输入了自己的密码，门竟然开了。她走进房子，眼前的画面让她惊呆了。一个女人双手被绑在床头，手臂上还插着吊瓶，她一动不动，不知是死是活。女人想要打电话报警，可这时有人进来了。女人吓坏了，赶紧躲到了床底。男人坐在床前，用针管将麻醉剂注入女人的身体。女人发出痛苦的哀嚎，他还对着女人自言自语。原来床上的女人就是他家楼上消失的江晨慧，而这个男人就是躲在他家床底的杀人凶手。突然闺蜜打来了电话，女人刚掏出手机就掉到了地上，她吓坏了。幸好男人没有低头看，用手探了探，拿到了手机。外边响起了警笛声，凶手出去查看，女人赶紧爬了出来。突然凶手又折返回来，女人赶紧躲到门后。凶手掀开被子，女人惊愕地发现江晨慧的双腿被生生地锯断了。她吓坏了，赶紧往出走，可一回头竟然发现凶手准备锯江晨慧的胳膊。女人一刻也待不下去了，她刚准备开门，突然手机响了。女人拼了命地往外跑，可这里巷子复杂，她始终摆脱不了凶手的追赶。女人躲进一个仓库中，可还是被凶手发现了。女人吓得无法动弹。这时闺蜜赶来撞倒了凶手，正巧警车路过，闺蜜大声呼救，凶手落荒而逃。警察在楼顶发现了江晨慧的尸体，手里还有张名片，正是女人给变态男的那张。警察抓到变态男，可他坚决否认自己是杀人凶手。警察询问女人是否看到凶手的什么特征，女人说只记得凶手戴了一块老式手表。警察说只要指纹结果出来就可以逮捕变态男，可现在没有直接证据，拘留时间到了，变态男只能先放了。独居女人的床底竟藏着一个男人，女人发现后赶紧退了房，她把钥匙交给保安，然后搬到了别的地方。可晚上她就收到一个匿名快递，里边正是之前落在凶手家里的手机。
对方还发来一堆女人睡着时的照片。突然闺蜜打来视频电话，女人接通后却发现视频里是一个男人的身影，更恐怖的是男人藏进了厕所。紧接着闺蜜也回了家，女人大声呼喊，可闺蜜却听不到。女人赶紧往闺蜜家里赶，在视频里她看到闺蜜昏睡了过去，而男人出现，准备锯下闺蜜的腿。女人拿起灭火器就要砸门，突然有人抓住她，是变态男，他边打女人边骂她不识抬举。幸好警察赶到，阻止了变态男。闺蜜在医院醒来，幸好并无大碍。女人哭着说都是她害了闺蜜，可闺蜜却安慰女人不要紧。警察送了女人一台监控以防不测。女人回到家安好监控，试了试，很清晰。她来到便利店买东西，有个男人过来打招呼，说自己是之前她居住的大楼保安，可女人却没有认出来。她刚准备走，却听到保安买的东西也是3200元。女人回头一看，发现他手上戴着的旧表很像凶手戴的那款。女人感到不安，她赶紧跑回了家，还上了3道锁。这时警官打来电话，告诉女人待在家里不要出来，变态男被人杀了，凶手另有其人。女人大脑发懵，突然她看到家里凭空出现了泡面，她打开监控，竟然看到那个保安钻到了床底，现在就在她的床底下。女人睁开眼睛，凶手正温柔地抱着她，他手上插着吊瓶，是麻醉剂。女人绝望地颤抖着，凶手却深情地摸着女人的额头安慰她。突然，女人咬住她的耳朵，拿起麻醉针插进了她的手。女人拖着虚弱的身体往外跑，可这里全是死路。她把自己锁在了房间里。此时警察赶到，和凶手扭打在了一起。可当女人打开房门，却发现警察被凶手干掉了。凶手抓到女人，准备砍掉她的一只手作为惩罚。女人拼命挣扎，撞到了衣柜，两个人都被盖了进去。他们在衣柜里一番纠缠，女人由于恐惧和愤怒爆发了惊人的力量，她用力向上一推，凶手的头撞到了钉子，她死了。女人终于死里逃生，回到了看似平静的生活。可她总是会心有余悸地看向床底。独居的女孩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首先不要买下边能藏人的床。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订阅哦。